大家好，每日分享个实用妙招，给你带来不一样的生活。说到洗衣机，可是我们家用电器必备之一了。但是很多人到现在都犯一个错误，就是洗衣机盒用错了，导致衣服总是洗不干净。那今天呢，就分享大家洗衣机盒的正确使用方法，赶紧跟视频起来看看吧。洗衣机是帮我们解放双手的好帮手，只要把衣服丢进去就可以了。但是大家有没有发现，有时候洗出的衣服呀，上面有泡沫，或者是洗不干净，那到底是因为什么呢？有可能这个问题是出现在洗衣机盒里。我们在使用滚筒洗衣机的时候，这个格子呀，一般分为3个部分。如果这个洗涤盒使用错了，那么衣服一定是洗不干净，或者是都是泡沫，因为这3个不同的格子都有不同的用法。今天呢，就带大家了解一下。我们在了解盒子的用途之前，需要将这个盒子拆下来。大家可以看到，如果你长时间不清理这个盒子呀，也是会很脏的，时间久了还会有异味。把这个洗涤盒子清理后，我们再安回去。洗衣机格子是分为3种类型，第一个是预约洗涤剂，那么这个呀，就是我们在使用预约功能的时候，将这个洗衣液直接倒在这个盒子里。但是这个功能一般我们不会使用的。那么大多数人如果将这个洗衣液放在这个格子里啊，那你的衣服一定是洗不干净。第二，我们再来说一下中间的格子。那么中间的格子我们是往里添加柔顺剂的。柔顺剂就是洗完衣服后啊，往里面添加的一种护理，会让你的衣服变得更加柔顺。所以这个格子千万不要放洗衣液或者是洗衣粉了。那么最后一个格子呀，就是用来添加洗涤剂的，也就是说我们平时的洗衣粉或者是洗衣液，也是我们平时使用最多的格子。衣服在正常的洗涤情况下，我们就把洗衣液直接放在这个盒子里，所以使用正确的方法才可以使这个衣服洗得更干净。可以看到这个洗衣机开启后啊，水流就会将洗衣液冲进洗衣机内，配合我们的洗涤模式，就可以将衣服洗得干干净净了。那么这几个盒子大家会使用了吗？千万不要再用错喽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洗衣盒的正确使用方法大家学会了吗？看完视频赶紧分享给朋友和家人，让更多人知道。我们下期再见。